你赢了一上午了，是不是玩赢的凑嘛？我是路人吗？啊，没钱玩就走呗，没钱学人玩什么赌啊？没钱还赌？哎，坐下坐下，嗯，要不这样，我把我这几天赢的全部押上。 由你们来摇骰子，公平了吧？行，再来，小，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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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心中执念太强，别急着顺行，先清空自己的心灵，让自己融于万物，神思散于天地，再慢慢汇聚精元。那然后呢？然后就想着你的目的地啊，心之所向，自然就到了。为什么要帮我？对我那么好？ 你在想立晨岚对不对？瞎说什么呢你？我在想怎么教会这么笨的你，专心点吧，没时间了。学不会啊，到时候别怪我不带你去。去去去，加油啊，努力努力。 松奈三浅，不对，松奈清热泻火，请。和这方子中性主热相冲。主人，紫妍姑娘求见。南山主好。 你来做什么？我想要一颗九转丹。。哇，这么多啊！南山主，
我可不可以多拿一颗？你都拿走，三日之内别来烦我。好，不烦你，不烦你。 善主，还多拿一颗，多拿一颗，多拿一诸位良，这样分时段熬制，既可以保药效，又可以去湿热。对，这就对了。 安森，在，送往虚宗门。是南山主。久闻万路门西山主足不出户而知晓天下事，今日登门拜访，千城阁有失远迎，失敬。在下仓促而来，是为失礼，还望海涵。 不过此次确实有重要的事情，要与秦阁主商议，还望素颜师傅通禀一下。当然，请西山主入阁等候。久闻西山主名号，今日前来，想必是有要事吧？听闻秦阁主要去参加宗门大会。 我等甚是为秦阁主忧心呢。我宗门之事，何劳万路门担忧？我所忧心之事，并非是宗门，而是秦阁主你一人。剑心门柳苏若试图复活金仙一事，不知秦阁主可知？复活金仙？ 没错，金仙乃是不死之身，当年被我仙门主封印，虽不在醒来，然则躯体并没有任何受损。其妻柳苏若多年来绞尽脑汁，用尽各种办法试图唤醒洛明轩未成，而现今不知从何得来的消息，称秦家血或可复活金仙，是以秦阁主之弟。 和纸烟姑娘皆遭此难，而如今柳苏若已穷途末路，秦余之血已用尽，而纸烟姑娘又在我万路门之中，她没有办法，所以只能从秦阁主处下手。秦阁主知晓此事，是否还愿意前往宗门大会？不知西山主。 从何得知这些消息？这探寻消息犹如夜观天象，繁星点点。消息也是如此，零零散散组联起来，稍加琢磨，便可观全局。早闻西山主能观一叶而知秋，但消息总归如远山烟，未近观。 岂能知其吹何物？江湖风云，云谲波诡，是非对错，其实我等远观可得知。我若不去参加宗门大会，便无法探知个究竟。这么说来，这宗门大会，无论如何，秦阁主一定会去。 既然秦阁主执意要前往的话，在下也不便多阻拦。只是在下有一事要知，对于复活金仙一事，秦阁主有何感想？天道昭昭，轮回有数。
时运也好，命运也罢，皆随自然。但杀人取血以祀他人，实为邪道，千贤亦不敢苟同。实乃通透之人呐、啊，秦阁主能有此言，在下也算能与门主有个交代了。西山主，就此别过。留步。须知，现在你可真得回来了。聚气，这九转丹好神奇啊！我现在感觉身轻如燕，耳聪目明的。顾寒光平时最抠门了，你居然能从他那里要到一盒九转丹，有进步啊！我去的时候，南山主正在研究给江河门主写药方，他是为了打发我才会给我的。哎。南山主和江河门主他们斗药这么多年，难道他们就从来没有见过面吗？怎么没见过？他们以前是师兄弟。什么？师兄弟？嗯。我怎么没有听说过？你没听过的多了。哎，那南山主既然之前是宗门的，为什么会变成万路门的南山主啊？为了一个女人啊。哦，就是你之前说因为他才变成现在这个样子的那个女人。没错。都说入万路门的都是些穷凶极恶之徒，可是没想到居然还有南山主这样愿意舍弃自己而救他人的人呐。天真。入我万路门之前，他顾寒光也不是什么心慈手软的主，他的温柔只不过是因为那个人特别罢了。那个人是谁啊？想来你也应该知道，你们宗门里面唯一一个只有女弟子的门派。关羽楼，但是不是入门不能动情吗？对啊，可是他们楼主控制不住嘛。你是说，让南山主舍身来救的是沈楼主沈千杰？嗯，不可能啊，我之前也没听沈楼主提过南山主的事情啊。他什么都不记得了，当然不提了。啊，行了行了，你要是吃了药还练不成顺行术的话，你这一腔热血就要变成一腔笑话了。走吧，练功了。哦。秦千贤既然执意要去，便让他去吧。我已经吩咐了暗罗卫，今夜寅时上路。十七呢？回来了吗？方才收到消息，正在赶回去的路上。他还好吗？精神着呢。把派去找他的人折腾得不轻，虽然不怎么合时宜，但是还真想去看看十七闹场的样子，必定好玩。你也贪玩了？你不想看？想。东山主，怎么回事啊你？啊，你个练法术的，比我一个学不会法术的还笨，怎么着？要不要我拎着你走啊？东山主，他们宗门大会什么时候才开？咱们晚点没事儿。哎呀，烦死了！不是说去扰乱宗门大会就能看见门主了吗？不让我直接见门主，我已经很不开心了。你再磨磨唧唧的拖累我。我回去不仅打死你，我还要打死派你来抢丑八怪，听到没有？快走！啊！
专心，摒弃杂念，拿出你聊八卦的精气神来。那个师傅，明日就是宗门大会了，我想到时候你放心，我都安排好了，一定不会让柳苏若得逞。回去吧，早些休息。哎，师傅，怎么了？没，我就是想叫叫你。我在。师父。嗯。谢谢你在。你还记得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当年今日是你修得金身的日子，金仙灵士的消息传遍天下，我也终于见到了替我驯马的人。兄长，修得金身是个什么模样？你稍后一看便知。金仙嘛，不就是一身金光瞎照人吗？想来那道金光必定俗气得很。你懂什么呀？金仙临世乃我宗门之大幸。你懂什么呀？宗门有我如此美貌之人才是大幸。多谢诸位。多谢。
原来你就是金仙啊。金仙不过是他们谬赞的名号罢了。那在你看来，你是谁？或许是你的有缘人。有缘人，你这一觉睡得实在太久了。圣主，姜武来了。明轩，你听到了吗？你就要醒过来了。现在这把剑可以伤秦千弦了，明天势必让他留下命来。明日之事，一定要确保万无一失。今晚你就留在凤山，明日一早埋伏在暗处。若事情有变，你可以随时动手。看我心情吧。真不知道我们宗门的人为什么要和那些乱七八糟的人搅和在一起。三教九流，歪门邪道。再说一遍我听听。一个江湖散修也敢在凤山动手？你敢对我西山门主不敬？凤山又怎么？剑心门都被踏平了，你要再不识相的话，这凤山也一把火给你烧了。你放肆！住手！这是常遇圣主的客人，怎能不敬？还不下去自罚？是。江门主，一场误会，还请不要见怪。听闻江门主好饮酒，不如随我来尝尝宗门佳酿，算是赔罪。这才像句人话。请。寒月师姐，你为何对那江武如此客气？我们宗门有多少师兄弟都命丧他手。江武此人脾气乖张，行事随性，得罪不得，自己吃些亏倒罢了，若有不慎坏了圣主大事，才要拿你试问。行了，明日便是宗门大会，今夜你们都警醒着些。是。明天那秦千弦就死定了。想想这事儿我就高兴。阿武，你少喝两吧，明天还有正事要干呢。怕什么呀？明天秦千弦插翅也难飞，今天就算是提前庆功了。倒酒啊！可是什么可是啊？磨磨唧唧的。你也喝一个。行。哎，只可惜小美人一杯倒啊，不然等我杀了秦千弦，找小美人喝个不醉不归，那才叫畅快呢。这秦千弦是芷妍姑娘的伯父，秦羽死后他就是她唯一的亲人了。阿武，你就不怕芷妍姑娘以后恨你吗？
恨我？杀了秦千贤，我就娶她。从此世间，那我就是他唯一亲人了。他得爱我。嘿嘿。嗯。小韵韵，等等我，你等等我。你来凤山，怎么不等我一起呢？为何要与你一起？江湖上盛传，你我乃是郎情妾意的一对儿，你我相伴来凤山，茶楼酒馆，不知要增添多少谈资呢？哦。那我就更要避嫌了。哼！又是千尘阁，我就不明白了，还给他们留什么位置啊？反正也不来。千尘阁，秦千贤到。哟，稀客呀，近来秦阁主参与我等活动倒是多了起来。锦绣公子别来无恙，还是如此貌美。常玉圣主到。常玉圣主，诸位请坐吧。几日前，万路门李陈兰独闯锦州城，破我御魔阵，毁我剑心门。此时宗门已到了生死存亡之际，今日召大家前来，就是想和大家商议讨伐万路门之大计，还望大家能集思广益，戮力同心，共讨万路门。可近些年来，万路门与我宗门向来井水不犯河水，那厉晨岚也毫无征兆踏平剑心门，常玉圣主可知缘由？只因那魔头看上了秦芷烟，他趁芷烟与我剑心门有一些误会之际，将其骗到万路门。我那侄儿柳苍岭与芷烟姑娘原有婚约，于是上门要人，被那魔头怀恨在心。厉晨岚因一己私欲毁我剑心门，害得我兄长至今未能苏醒。御魔阵乃我宗门信仰之所在，厉晨岚此举实在是太过猖狂，完全没有把我们放在眼里。不用废话，杀上万路门。匹夫之勇，剑心门与御魔阵都对付不了他，你去就是送死。而且就你这长相，一定死得很难看吧。常玉圣主此次召我们前来，是否已经想出了应对之法？放眼江湖，如今能和厉晨岚对抗的唯有一人。圣主指的是金仙洛明轩。
宗门大会都快结束了，我是学不会顺行书了，我真没用。顺行书说白了就是一种状态，你只要经历过就能把握住它的感觉。功法和结印手法你都学会了，只要找到感觉就行了。嗯，感觉？当初你爹是怎么把你送出剑心门的？常遇圣主，这是何意？众人皆知，金仙早已被封印，沉睡多年。我已找到了破除封印的方法，只是需要秦阁主的一点点血。